出轨传闻背后他们谁都没说的秘密。谣言的起点。夜色深得巷陌。杨咩咩第一次看到那条他出轨了的热搜时，手中的水杯啪的碎裂，溅出的水花打湿了他的脚踝。那一刻，他没有尖叫，没有哭泣，只是僵硬地盯着屏幕上那个熟悉又陌生的名字——于龙。评论区像暴风雪一样席卷而来。有人说，他和新剧的女演员关系暧昧；有人冷笑，这不就是早有预谋的背叛吗？成千上万的字句如箭穿心。可只有他知道，那天他根本不在片场，他在医院陪朋友做手术。真相无人关心，流量比真诚更重要，而他的世界从此被谎言淹没。他眼中的他，于龙不是那种光芒万丈的人，却有一种让人安静下来的温度。他不善言辞，却总能在他最焦虑时轻轻握住他的手。他不浪漫，却懂得在他冷得发抖时脱下外套为他披上。拍戏间隙，他总是蹲下替他整理裙摆，怕他被灯线绊倒。旁人说他演技好，咩咩却知道那不是演技，那是真实的温柔。他的世界不喧哗，却深情。他爱的不张扬，却坚定。每次对视，他都能从他眼中看到属于自己的光，而那光比任何镜头都真。流言蜚语，光越亮，影越深。那天，一张模糊的照片在网络上疯传。照片中，一个男人的背影与他极为相似，而对面的女人笑得暧昧。没人核实，没人等待解释。标题党与热度为真相判了死刑。娱乐媒体争相报道，粉丝撕裂成两派，质疑声像浪潮般盖过所有真相。咩咩深夜看着屏幕上那张模糊的背影，心口发紧。他知道那不是他，却无力辩驳。而他只发了一条微博，不要伤害他。5个字，如同利刃反插自己。他在守护他，却也被误解吞噬。他的沉默。杨咩咩没有发声。他关掉手机，关闭评论，拉上窗帘。不是不痛，而是不想让世界看到他的崩溃。他知道于龙不会解释太多，那是他温柔的固执。他懂他用沉默在保护他。记者堵到他家门口，他微笑着说：“我相信他。”那一瞬间，所有闪光灯都失去了刺眼的光。他的声音很轻，却像穿透了噪音的风。舆论短暂平息，可心的猜测、嘲讽、恶意仍像潮水一样逼近。他知道，这是信任最艰难的时刻，也是爱情最真实的考验。无人知的夜，那段时间他拍戏到凌晨，而他也默默在片场陪到天亮。每次他回头，灯光下，他总在。寒夜中，他递给他一杯温热的姜茶，他笑着接过，不言不语。一次拍夜戏，他趴在他肩头睡着，他不敢动，怕惊醒他。导演喊卡，他小心地拖着他的头放下。那一刻，他看着他疲倦却安稳的脸，心底酸涩。外面流言仍在肆虐，但在那一片寂静的夜色里，他们的世界只有呼吸与彼此的温度。那是风暴中唯一的平静。被隐藏的真相，真相总是姗姗来迟。直到后来，一位剧组工作人员无意间透露，那天的出轨照其实是某品牌的饭局。所谓的神秘女人是品牌公关经理，而于龙拒绝签约，是因为合同里附有压榨条款。他宁愿放弃100万代言，也不愿牺牲底线。可这消息太晚，舆论早已定型，键盘成了法官。那张模糊的照片被反复转发，却没人在关心真相。人们爱猎奇，却讨厌安静。那一刻，杨咩咩终于明白，沉默有时是一种力量，也是一种孤独的抗争。命运的反转。当真相浮出水面，舆论风向瞬间转变。于龙被冤枉杨咩咩不离不弃的热搜取代了之前的辱骂。可他们都笑不出来。那些刺耳的词句早已扎根在心里。他们几乎失去了彼此。于龙开始怀疑自己的价值，他也怀疑爱情是否经得起世俗的考验。那晚，雨落在窗上，他轻轻握住她的手，说：“我们不是为别人而活的。”他低头，泪滴在他掌心。
那一刻，泪与雨混在一起，像洗净了所有误会。爱情在痛过后重新生长，重生的选择。他们没有急着付出。鱼龙带他远行，青海的湖蓝的像镜，云南的雨巷有茶香与花香交织，巴黎的街头满是自由气息。他拍他的背影，他笑，他也笑。没有剧本，没有灯光，只有风雨笑声。他们在陌生城市相拥，在平凡日子里找回初心。他终于学会不再在意别人的目光，而他也懂得在爱里保持真诚。他们重新学会信任，也重新学会生活。那一段旅行不是逃避，而是重生。荆棘与花。回国后，于龙接到一部新戏邀约，剧本厚厚一叠，主角被误解，被指责，却仍选择善良。他看完后沉默很久，然后微笑答应出演。开机那天，杨咩咩也去了。他没有站在前排，只在远处默默注视。阳光从云缝中洒下，落在他肩上，也映亮了他的眼。那一刻，命运仿佛在轻轻抚平过去的伤痕。他知道，无论经历多少风雨，他们都已经不一样了。爱情像荆棘中的花，越痛越真。成长的代价，他们也会吵架。他嫌他太固执，他说他太心软。冷战时，谁都不愿先开口。可每次只要一方伸出手，另一方都会紧紧握住。他们经历过风暴，懂得了包容，也学会在争执中拥抱。过去的他们总想解释给世界听，如今的他们只想守住彼此。因为他们知道，真相或许会迟到，但永远不会缺席。爱不是没有伤害，而是有勇气去修复。成长从来都是代价，也是奇迹。温柔的力量。有人问杨咩咩，你不怕再次被误会吗？他笑着回答，怕，但他值得。短短3个字，让所有人安静。于龙在一次采访中说，我没做英雄，我只是尽力不让他哭。台下掌声雷动。那一刻，他们的故事不再只是爱情，而是一种信念，关于信任，关于坚守，关于在人海中仍愿选择善良。他们用行动告诉所有人，真正的爱不是完美，而是即使被误解，也依旧坚定的温柔。那年春天，春天来得特别早，樱花开满整条街。于龙拍完戏，赶去找他。他穿着白色毛衣，笑着问，今天你有空吗？他说，只要你叫我，我就有。他们没有去高档餐厅，只在街边吃烤串，看落日余晖。他擦掉他嘴角的酱汁，他笑着打他一下。他笑着说，别动，我还想多看你笑几次。那天，他们没有谈未来，只谈此刻。那份简单的快乐，成了他们爱情最温柔的证明。故事未完。几年后，他们再次合作。拍摄结束那天，于龙在众人面前轻轻抱住他，谢谢你，从没放弃我。他眼眶泛红，笑着说，也谢谢你，让我重新相信爱情。灯光照在他们身上，像世界在为他们祝福。他们知道，这个世界永远会有流言与偏见，但只要心足够真，就没人能摧毁它。爱情从不是童话，而是2个人共同抵御风雨的勇气。致读者，也许你正在经历被误解、被质疑、被嘲笑的时刻。请记住，真诚不会被浪费，爱也不会被辜负。人生中最难的，不是被否定，而是在被否定后仍选择善良。沉默有时是最有力的回应，而坚持是最温柔的反击。愿你在风暴中不丢信任，在孤独里不忘温柔。如果这个故事打动了你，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想法，让更多人看到爱的力量。写下你对信任与真爱的理解，也许下一个故事就从你的留言开始。感谢你一路的陪伴，我们下一个故事再见。